朱丹晒五岁女儿骑马照，小小单圆脸长睫毛，身高瞩目，直立骑马好大胆。朱丹在社交平台久违晒出五岁女儿近照，把女儿小小丹在马场练习骑马的照片剪辑成视频，并配文：你的每一次成长我都想记录。女儿小小丹扎着两只小辫子，头上戴着超大头盔，身上也全副武装，坐在马背上，双手紧紧抓着杆子，姿势非常标准，看起来已经是马场的常客了。骑马结束，还和小马玩起来，侧脸看起来圆嘟嘟的，长睫毛弯弯翘翘，皮肤白皙。虽然朱丹并没有公开过女儿的正脸照，但是侧脸照也可以看出小小丹的颜值不低。小小丹的身高也好瞩目，才五岁，站在一匹成年马的旁边，都快要和小马一样高了。朱丹日常在社交平台发的一家四口出去游玩的照片，一儿一女，岁月静好。希望朱丹工作顺利，家庭美满。